2025年8月10日，曾震惊新加坡的文大街命案主角陈南成因心脏病发作，在家中离世。回顾案发那天下午，69岁的富商陈南成手持利刃，在熙攘的文大街上亲手结束了女婿斯宾塞的生命。当路人去救时，他阻拦道：“这是我的女婿，别救他，让他去死吧。”然后他把刀放在旁边的桌子上，在给女儿打完电话后，平静地坐在附近的椅子上，等待着警方的到来。这位老人为何会在光天化日之下当街行凶？案件一经报道，他又为何会受到民众的广泛同情与理解？欢迎来到谜案森林。陈南成于1948年出生在一个贫困的家庭里，幼时他随父母迁往新加坡，10几岁时辍学白手起家，从一名普通的码头工人做起。凭着他的聪明勤劳和商业头脑，1974年，在家人的支持下，陈南成建立了以自己英文名缩写命名的 PNS 船运公司。恰逢航运业的黄金时代，陈南成的商业帝国稳步壮大到几千人，并一路拓展至物流、房地产和娱乐等多个产业的集团。然而，在他事业巅峰时期，妻子因病离世，留下的3个女儿中，最小的才只有12岁。陈南成毅然承担起了父亲和母亲的双重角色，在经营事业的同时，他没有再婚，亦谢绝了多方的说媒，将全部的爱都倾注在孩子们的身上。在3个女儿中，陈南成最看好的是长女陈青青，并有意栽培她为公司的继承人。陈青青自幼懂事乖巧，深知父亲对自己寄予厚望。她不仅学业出色，大学毕业进入公司后，更是脚踏实地从基层做起，并通过努力逐步晋升至管理层。由于陈青青一心扑在工作上，到了30岁还没有成家，这也成了老父亲的一块心病。为此，陈南成经常关心并尝试为女儿介绍一些身边的富家子弟或青年才俊。然而陈青青一个也看不上。直到2003年，公司来了一个中印混血的年轻人，此人名为斯宾塞，出生于1979年，这年24岁。斯宾塞刚到公司没多久就得知老板的女儿陈青青还是单身，于是便展开了热烈的追求，每日送花与早餐，生日时组织全公司惊喜派对。这样毫无恋爱经验的陈青青很快沦陷。斯宾塞身高185，又能言会道，不到1年时间，陈青青便答应了斯宾塞的求婚。陈南成是在一次公司会议上偶然从员工那里得知了女儿和斯宾塞的事。涉及到女儿的幸福，陈南成私下调查了斯宾塞的背景。他了解到，斯宾塞目前和家人一起租住在新加坡面向中低收入阶层的公共组屋里。让陈南成最忧心的不是斯宾塞的家庭背景，而是斯宾塞小陈青青5岁，结过1次婚，还有一个3岁左右的孩子。而斯宾塞抛弃妻子的真正原因，正是为了能够娶到陈青青。陈南成为此专门和女儿陈青青谈了一番，他建议女儿应该多接触一下其他优秀的男性，不要轻易下决定，毕竟这是关系到她一辈子幸福的婚姻大事。然而陈青青心意已决，丝毫不在乎斯宾塞的过去，根本没有听进去父亲的话，坚定的要和斯宾塞在一起。对于这个从小宠到大的女儿，陈南成思虑前后，也只能尊重女儿的选择。2004年7月，陈南成为女儿和斯宾塞2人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婚礼，还赠送了这对新人一栋豪华别墅作为新婚的礼物，并破格提拔女婿斯宾塞为公司部门的经理。婚后几年，陈青青和斯宾塞2人先后生下了2个女儿和1个儿子。而自2007年从陈青青第1次怀孕开始，斯宾塞就提议让陈青青以家庭为主，公司的事就交由她来打理。陈青青没有多想，加之孕期艰辛，她同意了丈夫的建议，随后将全部精力都投入到照顾小家庭上。而斯宾塞则不断获得晋升，工作上非常努力，且很会笼络人心，讨好岳父。陈南成爱屋及乌，也渐渐地认可了这个女婿，有意将他当作接班人来培养，并打算待他退休后将公司交给大女儿和女婿来打理。然而斯宾塞的野心远不至此，他开始私下培养亲信，还将亲友安排进公司，让母亲挂名公司领薪，用公款为弟弟支付留学费用，甚而挪用资金为情人购置豪宅豪车等。陈青青发现斯宾塞出轨的事后，便提出了离婚。此时斯宾塞心知他在公司尚未真正站稳脚跟，
离了陈青青，他便一无所有。于是他低头向陈青青认错，承诺会和情人断绝关系。陈青青考虑到孩子，选择了原谅。隔年2015年，陈青青发现自己怀上了第4个孩子。当他将这一喜讯告诉斯宾塞时，斯宾塞却坚决要求他打掉孩子。这些事，陈青青不想老父亲担心，并未告诉过他。陈南成因为年龄大了，健康出现问题，没办法天天去公司。出于对公司未来的考虑，他希望陈青青能够尽快回到公司，但陈青青一心扑到家庭和孩子的身上，回归公司的事似乎遥遥无期了。而斯宾塞在公司的地位越来越稳，短短几年，他已经从一个普通的员工摇身一变成为企业家，还登上杂志，入围过当地的企业家奖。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重创公司，导致公司业务每况愈下。斯宾塞借机游说陈南成将公司出售给 GKE 集团，以期获得更大的平台。陈南成同意了。2016年12月交易达成后，新公司聘请斯宾塞为集团总裁。斯宾塞又说服岳父将他手里的股份都转让给他，以增加他在新公司的持股比例，防止大权旁落，以此巩固他在新公司的地位和话语权。陈南成又同意了，并将手上所持的所有股份仅以100万新元的转让价悉数转给女婿。然而合同生效后，斯宾塞只给岳父打回45万新元。一切还没有结束。2017年初，陈青青的朋友发给她一张照片，照片上除了丈夫还有婆婆，两人一起在为私生子庆祝生日。陈青青气愤不已，当面与斯宾塞对峙。斯宾塞这次没有隐瞒，承认他和情妇已经生了2个孩子，大的已经4岁了。此时已独揽公司大权的斯宾塞当即提出了离婚。陈青青见事已至此，同意离婚，只要求3个孩子的抚养权归他。但是斯宾塞不肯让步。2017年4月，他更是搬出了家，光明正大的和情人住到了一起，只在周末回去陪3个孩子。眼见事情瞒不下去了，陈青青这才将多年的委屈都说给了老父亲。陈南成得知后悔恨不已，夜不能寐。他正是基于对女儿的爱，才把斯宾塞当成儿子一般信任。但是冷静下来后，陈南成决定将公司的事情先搁置一旁，他想找斯宾塞谈谈，希望能帮女儿争取到孩子的抚养权。斯宾塞表面向岳父表态不会抢抚养权，私底下却故意惹怒陈青青，然后录下有利于他的争吵与对话，并打算在离婚诉讼中利用这些录音来获得孩子的监护权，甚至以此逃避支付赡养费。因为大女儿和公司的事，陈南成的精神状况每况愈下，患上了重度抑郁症，总是彻夜难眠，担心女儿的安危，深陷于无力保护家人的痛苦与自责之中。直到二女儿的事爆发，彻底击溃了陈南成的最后防线。2017年7月4日，陈南成的二女儿 Sherry 在公司上班时，无意发现斯宾塞的私人助理在群里发布恶意重伤姐姐陈青青的信息。当他与助理对峙时，两人发生了争执，但斯宾塞不分青红皂白，直接开除了 Sherry 人力资源经理一职，将她赶出了公司。在二女儿收到停职通知的第2天，陈南成约斯宾塞到公司见面，斯宾塞同意了，但随后又取消了。陈南成已明白，斯宾塞将二女儿逐出公司后，下一步必定会将他的大女儿也从公司除名，然后完全掌控公司，这也触碰了他的最后底线。2017年7月10日，当时正值午餐时间，陈南成正驾车前往公司，途中无意间看到了斯宾塞和3个朋友在直落亚裔街121号的一家露天咖啡店吃饭聊天。1点20分左右，陈南成来到办公室后，步入茶水间，找出一把20公分长的水果刀，将其放进斜挎包里，径直走向咖啡馆。斯宾塞看到走过来的陈南成，不自觉地喊了一声爸。陈南成用闽南语喊道：“你太过分了！”话语刚落，紧接着他从包里拿出刀子，朝着斯宾塞连刺3下。斯宾塞捂着伤口，踉踉跄跄地朝文达街的方向逃去，最终因体力不支倒在一家餐厅的门前。斯宾塞的2个朋友报了警，陈南成紧跟其后，朝着斯宾塞的脸连踢了2脚，并阻止想来救人的餐厅员工，冷声说：“这是他的女婿，别救他，让他去死。”接着他打电话给女儿，说他晚上睡不着，他已经结果了斯宾塞。陈青青在电话里哭着劝父亲不要做傻事，陈南成安慰女儿说：“别哭，我已经老了，不怕坐牢。”路人纷纷走开。
陈南成把刀放在一旁的桌子上，平静地等待着警察的到来。当警方抵达现场时，陈南成告诉警方刀的位置，并指着倒在地上的斯宾塞说，是他刺伤了女婿。斯宾塞被送往新加坡中央医院，并于下午2点15分左右被宣告不治。当警员询问动机时，陈南成在车里告诉警方，因为女婿没有善待女儿，自2017年4月以来，他曾多次尝试与斯宾塞沟通，但情况没有任何改变。陈南成最初被控谋杀，但随着警方调查的深入，案件背后的真相浮出水面，人们才意识到斯宾塞根本不值得同情，甚而毫无底线可言。在他与陈青青闹离婚期间，他竟然企图将陈南成为女儿买的婚房以588万新元的价格私自出售。就在案发前一天，他还在网上挂出售房信息。而在审理过程中，陈南成被诊断出患有严重的精神疾病，量刑时考虑他患有重度抑郁症以及健康状况迅速恶化等因素。陈南成未被判鞭刑，且他已年过50岁。法院最终以误杀罪判处陈南成8年半的有期徒刑。这期间，斯宾塞的情妇、母亲和朋友们一个个粉墨登场。首先是斯宾塞的一个阳性情妇将陈青青告上了法庭，要求索赔300多万新元。根据他自己所述，这些钱是从2012年他和斯宾塞在一起后，斯宾塞以购车以及生意周转等借口向他借的。因为斯宾塞没了，所以他要求陈青青来偿还这笔债务。但经法院调查，斯宾塞挪用公款为他购置房款和礼物的费用远超300万新元。2019年11月，斯宾塞的母亲起诉陈南成，索赔至少50万美元，他要求赔偿其丧子造成的损失，还有每月应支付他5050新元，其中包括每月2000新元的赡养费、租金、水电费和医药费。2022年，斯宾塞的2位朋友也起诉了陈青青，两人厚颜无耻，要求分得一处价值460万新元房产的份额。两人声称该房产是斯宾塞与他们一起购买的，但被法院驳回了诉讼，原因是两人提供的证据漏洞百出且前后矛盾。这3场闹剧结束后，陈南成于2023年12月获释出狱，但因为身体原因于2025年8月10日在家中因心脏病离世，这起豪门纷争也随之落下了帷幕。而斯宾塞，陈南成给了他很多次机会，但凡他心存一点良知，都不会落此下场。感谢支持订阅的朋友们，我们下期见。